原来这里还有山钓的花絮，哎呦，切一下就不疼了。王那个波别太爱了，就是抓小鸟这场戏，哥哥需要带着铁链子，这一段拍了很多次，不停的摔倒。弟弟在一旁看着很心疼。只想轻轻对你说，好的，没事。脖子都被勒红了，还说没事。结果一到弟弟面前，还不是委屈巴巴的说：“你看这里都被各种印子了，有点疼。”第一下就不疼了。我的天哪！我相信这是他能说出来的话，毕竟在心疼他哥这件事上，他有多宠我们都知道的。摔啥？撕心裂肺的喊了四遍摔啥，肉眼的心疼。有一种危险叫王一博觉得战歌危险。那你拿上吧，不要乱做好不好。爱你的我。抖音。